又是一辆小事故轩逸，因为车主开得太快，转弯时没有减速，导致翻车，B柱和车顶都严重变形。万幸的是，车主没有受伤。废话不多说，接下来请看小伙如何修复。看视频的同时，请再给手艺人点赞支持一下，你们的点赞支持就是我创作视频的最大动力，干活！我曾斗胆问过一次苍天，为何把爱化成云烟？怎么恩爱的两个人随风飘散，徒留一副道貌岸然。我曾虔诚祈求拜过苍天，三根香烛跪在佛前，怎么漂泊的两颗心无处靠岸？我与你也时过境迁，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，漂洋过海的来看你。为了这次相聚，我连人世的呼吸都曾